哈欠修女上身，李倩蓉帅气做自己。我只有康昌，有这么严重吗？有这么严重吗？应该有哦。就是因为2015年在脸书打卡参观阿帕契的照片，让李倩蓉因此获封阿帕契女神。除了生活受影响外，也慢慢淡出演艺圈。五日晚上，苹果就捕获野生的李倩蓉跟富商老公李德利现身信义区，夫妻俩一路逛到百货公司大央，才从侧门离开。一走出来，外面就下起大雨。不过倩蓉姐姐可是很有经验，马上将围巾套在头上遮雨。这造型，看来这修女来着呢。之后两人走到建车排班处，准备排队等车。哇，这哈欠也打太大了吧！李倩蓉真的很做自己呢。看起来很累的她，一边滑手机，一边狂打哈欠。等十多分钟才排到建车回家，结束阿帕契女神的日常。娱乐动新闻，感觉真的逛到很累呢。报道。